巨胖，新能源汽车的标配应该有什么呀？目前肯定是冰箱、彩电、大沙发，未来可能是火锅、麻酱、包饺子。理想万万没想到，自己背了这么多年的槽点，终于在今年被友商抢走了。理想的冰箱、彩电、大沙发曾经被用户疯狂抨击是伪需求，但经过新能源车多年的发展，大家慢慢发现，开车坐沙发就是比坐椅子舒服，在车里随时喝冰镇饮料就是比喝常温的快乐。在车里看电视就是比举着手机追剧方便。曾经的伪需求已经变成了各大新能源厂商在设计车辆时的重要参考功能。不过，在这个新能源车迭代速度堪比手机的时代下，一室一厅的标配已经无法满足用户日益增长的需求了。内卷严重的新能源车企都在寻找新的卖点，博取用户的眼球和需求。但是什么？但是细说不是胡说，改编不是乱编。真有人在车里吃火锅、打麻将、包饺子吗？我并不否认新能源车在某些场景下改变了传统燃油车的使用方式，但我们为何不先将新能源车一直以来的里程焦虑解决掉呢？那除了冰箱、彩电、大沙发，真的没有能突破的方向了吗？有，车载马桶。为什么会是车载马桶？因为不能光在车里吃火锅包饺子，总要有进有出，毕竟这才是人体正常的循环。